大家好，又来到我们学习的时候呢。今天我们的课题呢是继续在上一集我们所讲的关于那个 payload theory concept， 就是说一个概念，关于 payload 的 calculation 算法。那么今天我们会讲的课题呢是关于 overtime 的算法。其实 overtime 呢一共有五种算法，哪五种算法呢？想知道吗？那么你们就要看下去，一直看到最后哦。好不好 ？OK， 那我和往常一样，如果你刚开始看我的视频，或是还没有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 account 呢，麻烦你们按下面那个红色那一个 subscribe， 因为你的 subscribe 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支持，一个信心，那么我就会拍更多的这些免费的教学的视频。然后旁边有一个铃声，记得按下去，因为这个铃声呢是给你们知道，当我有新的视频上传的时候呢，你们会第一时间知道有新的课程上传了。然后呢就把这个课程学出去，让你身边更多的人知道有一个这样的免费的课程，他们也可以跟你一起来学习，好不好？然后最后呢就是 like 这一个影片，因为这是也是给我一个很大的鼓励。OK， 可以吗？那么我就在这里谢谢大家，那么我们就正式进入话题了。 OK， 刚才我有讲到提到的就是我们会讲关于这个 overtime 的算法，总共有五种，对不对？刚才我讲到的 ，OK， 哪五种呢？第一个 work on race day，OK，、okay? five category for overtime， 第一个就是 work on race day。什么叫做 work on race day 啊？就是一个星期里面有一天是你的 race day， 不是 holiday， 是 race day。OK， 然后呢，你在你的 race day 有做工。OK， 所以叫 work on race day。第二种叫做 overtime on race day， 也就是说，你在这个 overtime， 就是你在这个 race day 里面，你做超过八个小时以上 ，OK， 那下面的时间就是叫做 overtime on race day。OK， 给你们知道。OK，overtime on normal day，overtime on normal day 的意思就是平时做工天。超过八个小时以上的那些小时呢，就是叫做 overtime on normal day。然后接下来就是 work on public holiday， 这个我不用讲，应该大家很了解了。最后一个就是 overtime on public holiday， 也就是说你在 public holiday 做超过八个小时，也就是我们 normal 的小时以上的那些时间呢，就是叫做 overtime on public holiday， 也就是这五种 category。OK， OK， 来。那么首先呢有两个字眼呢你们必须要学习，就是两个词你们要学习的。第一个就是 ORP， Ordinary Rate of Pay。 OK， 这些词眼你们会在哪里看到呢？就是在我们的 Human Resource 的那个Labor Law 啦，我们讲的 Labor Law 里面呢，他们就会提到这两个字眼的了，你们会看得到的。 OK， 什么叫做 Ordinary Rate of Pay？ Mean per day wages 就是日薪啊，我们讲的每一天的薪水叫日薪啦。 OK，所以 ORP Ordinary Rate of Pay Mean per day wages， HRP Hourly Rate of Pay Mean per hour wages。 所以这两个词你们必须背熟它，当你们读那个 Labor Law 的时候呢 OK， 你们就可以明白到底他们讲的是什么词语，因为他们会用这个ORP 或是 HRP， 也就是说 Ordinary Rate of Pay or Hourly Rate of Pay， 明白吗？OK， 这个只是一个带过，给大家一个认识了，好不好 ？OK， 来，那我们正式进入第一个算法，就是 work on race day。OK，work on race day，work on race day 的意思就是说，一个星期里面有一天是休息天，但是你要回来做工，那怎么样算这一个 OT 呢 ？OK，minimum unit half day。什么叫 minimum unit 啊 ？minimum unit 的意思讲，你可能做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它也是算你 half day 的一个 calculation， 就是它会以半天、半天来算的算法。OK， 半天的算法来讲，就能你说，我只做两个小时在 rest day， 他们也是算是半天。OK， 明白吗？如果你做超过半天的话呢，那就是算两个 unit 了，明白吗？就是一个 unit 就是 half day， 如果你做一天可能六个小时、七个小时，那个就是叫做Two unit. Overtime rate 是 one time ORP. OK, one time ORP. Overtime rate 就是 one time ORP 是什么呢 ？OK, 它的做法就是 basic rate 除以，比如说我们大致上一般在 labor law 我们是用二十六天啊，
OK， 除以26天，因为我们要知道我们一天是多少个，一天的薪水是多少嘛，所以就把我们的 basic rate 除以26天，然后再乘我们的 OT rate 一倍了，就是一次啦。OK，比如说那个薪水是2000块，那么我就除26，OK，然后我就乘一，也就是说一天我的薪水是76.92块，OK。一天我的薪水就是76.92块，我的薪水一天啊，OK，比如这边有一个比喻，如果我 day work or rest day 呢是1.5，就是一天半呢，我们讲的一天半呢，OK 一天半，那么我们要怎么样算呢？就是76.92块乘以1.5 days。也就是115.38块，OK，115.38块，OK，这个就是 work on race day 的一个算法啦，就是给你们一个概念啦，好不好？因为到时候我们在那个 set payroll 的时候呢，做那些设定呢，是会用到这些的啊，所以如果你明白了有一个概念，那么你们做的时候呢就比较容易了，好不好？OK，这只是一个概念的算法，给大家知道啦。OK，接下来下一个呢，OK。Overtime on race day, OK. Overtime on race day. 首先呢，我们要，因为 overtime on race day 呢，它算的是 hour 的，OK. HR 的，OK 是 hourly 的，OK. 所以 hourly 来讲呢，我们要算它的是，刚才我们算的是一天啊，现在算的是一个小时。那么一个小时来讲，OK，我们很难算，那么有些是做6天，有些是做5天半。那么我们要怎么样算呢？我相信有些如果没有去上过 human resource 的呢，他们就会拿那个 calendar 一个一个读给来算，OK，肚子来算，就是说哦一这个星期这天啊，这个星期这天这样子算啊，这个是打个比方啦，可能也没有人这样子做了，好不好？OK，我现在呢我就教大家一个算法，OK，蛮容易，而且只是一次性算了就可以了。OK，来第一个，for those who work 6 days a week，就是一个星期做6天工作的，OK，然后每一天呢就是8个小时，8 hours per days，OK，所以我们就拿12个月乘26天，再乘8个小时，也就是他一年是做了在这边做了2496个小时，OK，12个月，我们拿12个月，一年是12个月要定了的嘛，对不对？然后一个月是26天，我们做我们的 labor law 来讲啦，然后每一天是做8个小时，所以我们乘以呢，就是一年有做了42,496个小时。首先我们知道一年，我们拿一年的，因为怎么样走？OK，因为我们说1月、2月、3月这3个月都已经有不同的天了，我们很难算，对不对？但是一年是365天，是规定除了你说4年1次那个闰年那个不要讲它，OK，那个是例外，我们不看它先。我们首先先看这个一年。就是365天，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拿这个一年12个月乘以26天，再乘8个小时，就我们知道它总共是做了2496个小时。为什么呢？为啥这样子算呢？待会我们去算这个 overtime or rest day 的时候呢，你们就明白。OK，接下来就是 for those who works 5.5 days a week，就是一个星期做5天半工，就是说星期六是半天可能了。OK，那么我们的算法就是。那52个星期乘以5天半，再乘8个小时，也就是说，他一年是做2288个小时的工作。为什么我们拿52个星期呢？因为一年是有52个星期，因为现在他是一个星期做5天半的工嘛，对不对？我看一个星期做5天半的工嘛，然后以每一天呢是8个小时，除了那一天是做4个小时，说。我们不用这样子算，我们直接就拿52个星期乘以5.5天，再乘8个小时，就是总共一年他做了2288个小时了，好吧？OK，来，那么我现在我们正式是讲这个 overtime on race day，OK，minimum unit 是 half hour，就是以半个小时来算的，OK。那么 overtime rate 就是 two time HRP，其实这一个呢，讲这个乘这个 two time 呢，其实也不是讲一个规定的。OK，你们可以根据 labor law 的算法来看，也可能它有时有更改啦，这个只是一个参考，好不好？就是这一个 rate 啊，是给大家一个参考的。OK，给大家一个参考。然后呢，如果你们要再详细资料，你们就要去找那个 labor law 来了解它的 rate 是多少，好不好？OK，所以它是 two time HRP 小时来算，HRP 是 hourly per rate。OK，rate。OK，那么呢？
basic rate 它的算法就是 basic rate 乘12个月先，然后再除那个 HRP， 就是刚才那个2496或是2288，再乘 OT rate。OK， 打个比方说来讲，他2000块薪水，所以我就乘12个月。OK， 我就乘12个月，然后再除以2496个小时。OK， 那么我就可以得到他一个小时的薪水是多少，我再乘以两倍。就是19块2毛3 per hour， 这样我起码我知道他一个小时是19块2毛3，那么他就是他做多少个小时呢，我就乘以就知道我要给他多少钱。 OK， 这里一个比喻， hour over times on race day 2.5 hour， 就是两个半小时，那么他会得到的那个 overtime 薪水是多少呢，就是19块2毛3乘以 2.5 个 hour，48.08 cents。 OK， 48.08 cents。 OK， 好吧，这个就是一个关于 overtime or race day 的算法了。除了这一个 rate， OK， 你们就自己要去看那个labor department 的那个关于 overtime 的，他们有讲到的，可能有时有更改。OK， 你们就要根据它来做比较好一点了。OK， 这个就是 overtime or race day 的算法。OK， 接下来呢就是 overtime on normal days。OK， minimum unit 也是 half hour， 也是算时间的。OK， 它的 overtime rate 是 1.5 times HRP 啦。OK， 也是算时间的。OK， 它的算法就是 basic rate 乘以12，再除 HRP， 再乘 OT rate 1.5 times 是 1.5 倍。OK， 那么打个比方，2000块薪水来讲，乘12。OK， 再除2496，比如说他是一天做一个星期做六天工，以每一个星期都是八个小时啦。如果他是5天的 per week， 那么它就除以2288， OK， 再乘 1.5， 所以就是14.42 per hour， 没错了。 OK， 那么打个比方说，如果我在 hour overtime on normal days 啊， OK， work overtime on normal days 呢是14个半小时，那么我那一个月可以得到多少钱？关于这个 overtime normal days 呢，就是14.42乘以14个半小时，我就会拿到209.09 cents 的 overtime on normal days。OK， 这就是一个关于 normal overtime on normal day 的算法。OK， 接下来呢就是 work on public holiday， 应该我不用多讲了，就是 holiday， 比如说Labor days 啊 ，OK National Day 啊，阿公 Birthday 啊等等这些了 ，OK Hari Raya 等等 ，OK Minimum Unit One Day，OK Minimum Unit One Day，OK 这个 One Day Minimum Unit One Day 呢，也是根据 Labor Department 啊，你们自己看，这个也是给你一个参考了。我这个一切的那些 Formula Calculation 只是一个参考 ，OK 其有一些详细的一点资料呢，你们是必须根据那个 Labor Law 来算的，好不好 ？OK。OK， overtime rate 呢三倍 ，OK 就是三倍啊，就是说乘三呐、啊，所以我们就拿 basic rate 除以26天，再乘 OT rate 就是三倍 ，OK， 就是2000块除以26 days 再乘三，也就是说一天230.77 块 ，OK。打个比方说，如果在那一个月有4天是 public holiday 有做工来讲。就是230.77 块乘以4天，也就是923.07 cents。OK， 但是根据labor department， 我有看到一个小单，就是讲，这个 public holiday 来讲呢，不是每一个生意都可以开的。OK， 是有条件性的，所以这个你们要去详细读了解一点啦。这个我只是大致上这边带过了。OK， 最后一个呢就是。Overtime on public holiday， 也就是说 holiday public holiday 超过八个小时，他们还继续要做那个多出的时间，就是 overtime 了。OK， minimum unit half hour。OK， overtime rate 也是 3 times HRP。OK， so basic rate 乘以12个月，再除 HRP， 再乘 OT rate 三倍，也就是讲2000块乘以12。再除2496个小时，就得到一个小时的薪水，然后他要给三倍，所以要乘三，所以等于228.8 cents per hour。OK， hours overtime on public holiday， 比如说做了两个半小时，
So, 28块8毛半乘以2个半小时呢，就得到72块1毛3。这个就是 overtime on public holiday。但是这一切的这个5个overtime 的算法呢，只是给大家一个参考的做法这样子。尤其是那个 unit 和那个 rate，就是 minimum unit 和 overtime rate 呢，这些你们最好是根据这个 labor department 的它的要求啦，OK？但是下面的 formula 是正确的，下面的 formula 是正确，只是这两个你们就要根据就是 labor department 它给的，比如说是真的是3倍啊，还是2倍，还是1倍半，这个你要看，OK？它的 unit 是多少？这些呢其实一样的，OK？只是把它转换了一点，明白吗？OK？那么，关于今天这个 overtime 的这个课程也到此为止，OK？那么我们下一集就是正式进入就是那个 payroll 的那个设定了，好不好？OK？那么我们下一集见，拜拜。